你知道蛇对于这些？我是从小在这里长大的，所以我就喜欢这片林子里原生态的东西。我的工作也不简单，野外生存能力一定要具备啊！一旦出现意外，冬天被困在大山里面了，得求生啊！你知道那没信号是多么的可怜吗？两三个小时爬到山顶，跟家里面联系，说我们车在哪，什么位置坏了，然后再下来。 甚至于走到天黑，没办法联系不上呀。有信号，你知道，对于我们巡逻员来说，那是一种保障。老虎就现在突然少了，可能大家觉得就短短的几十年内，但现在大家觉得要把它恢复，那你说它让它回来就能回来吗？研究老虎，你不仅仅跟老虎打交道。 你要与老虎的这片的森林，你还研究它吃什么，各种动物，你越研究多越发现越有意思。搞保护的有几句话，叫通讯靠好，交通靠走，防寒靠抖。所有的巡护员拿着 GPS 去导到那个相机点，把那个卡取回来，每过两三个月都要走一次。 我们把山里全跑遍，我得跑几个月，数据回来收集处理也就几个月，最后分析啊，周期几乎要一年。但现在呢不同了，每天我们的获取都是数十万的这个数据，这个区域啊实时的情况全部都了解。 我们使用防火塔建设基站，这样可以最大程度的减少对森林的破坏。电压正常，电压正常。好的，好的，我测一下方位。现在山里是很多个基站，这些基站连成了网，基站下边的红外相机连成了网，以及红外相机观察到的动物、植物。 甚至野花，这些都编织成了网，一张张网形成了连接。看这位置，现在的味道还很浓郁，这个是它经常来过来标记才会这样，它这个颜色都有变。我们今天要在这儿布设一台红外相机，现在的红外相机跟以前都不一样了。那么现在它是有这个实时传输，现在拍到的视频就能传到总部了。嗯，出来了。 我就希望这片山林能越来越好。明年整个国家公园1.46万平方公里都会有红外相机的监测。我们的各种实时的终端在森林里面密布。 人获得野生动物、环境因子的各种信息，实时的传到基站、数据中心、云上，然后通过人工智能、大数据分析，最后获得一个非常直观的结果。天体空域一体化监测系统，目前大范围内在这种边远的森林区实施这套系统，全球还是首次。 可能是一个划时代意义。这张网在我心中非常特殊，我说不上来它最终会起到什么作用，但我心里就是扎在根里的一个东西，会告诉我这个东西是有用的。 对于我来说的话，一生陪伴的是它，要让这个老虎最后数量真正的增加，让整个生态系统得到恢复。我是
儿子长大以后也知道我的家里有东北虎，我爸爸做保护的，我就心里会很自豪。